大家都晓得，我们四川是金矿岩的大省，尤其是自贡呢，更是称为千年岩都。今天就给大家分享一款自贡的井盐。这个盐巴呀，是人类生活中的重要物质，也是一个不可缺少的物质，是我们生活的必需品。相信四川的朋友都应该晓得哈，这个九大是一个大品牌，也是老品牌了。这个盐巴呀，就是名副其实的从1000米深井底下抽取的盐卤制作的。以前因为品质好，都是用来做贡品的。像真正的盐哈，它是不添加抗结剂的，就是一个纯的井盐。每一包啊都是320克，现在总共8包，只要9块9还包邮。想尝试自贡井盐的朋友，可以点下方小黄车直接一拍。